我是一个舞台剧演员，那我大概从事舞台剧2到3年，平常就是排练、甄选，然后演出。只是因为我们舞台剧演员特别的不稳定，因为我接了这档戏，不知道下一档戏在哪里，还蛮常有负能量的。那平常有负能量，当然失眠、想太多、想未来都是有的事情。那这些种种的都会造成我们失眠的困扰，尤其是像我自己。第一不容易入睡，第二睡了之后完全多梦，那做梦呢基本上就是你根本就没睡好，所以这也蛮影响我的工作，那排练就会精神状况不好，记不住台词或者是走错位，这些其实是一个蛮不应该发生的事情。我对枕头的研究真的是非常的深远，所以我家有非常多的枕头，不管是基枕或者是高低枕或者是竹枕。那日虎 CBD 舒麻枕，我一开始想说舒麻枕是什么，大麻成分吗还是什么的，但其实它不是，它是有一种大麻二酚的成分，头的温度靠上去之后会让它挥发出大麻二酚，它可以让我们舒缓焦虑，人就会好睡。尤其是像我们这种舞台剧演员，常常很亢奋，然后精神的很就是精神紧绷，可能在想台词什么的。舒缓焦虑之后，你就会好入睡。那加上它的支撑程度，这样子压就已经蛮不错的了。枕头的高度、支撑度以及它的特殊成分，让你好入睡，这一些因素加起来，我真的觉得这一颗是我试过里面最舒服的。后来就很多人发现说，哎，我怎么好像没有鏘鏘的了，不会再忘词了，然后整体的精神状况也变得很好。那我也很高兴我自己的改变可以帮助到别人，因此呢，我真的是非常推荐 CBD 舒麻枕，大家都可以去入手一颗。